舌頭練習1，舌頭伸出，同木棒或者匙羹鬥力，維持10秒，可以隨住能力增加或者減少秒數。舌頭練習2，舌尖用力頂住上顎，維持10秒，可以隨住能力增加或者減少秒數。舌頭練習3，舌頭喺口入面向外頂，同手指鬥力，做10次，可以隨住能力增加或者減少次數。舌頭練習4，用最快速度以舌尖來回掂兩邊嘴角，做10次，可以隨住能力增加或者減少次數。舌頭練習5，舌頭沿住牙齒喺口腔裏邊轉一圈，做10次，可以隨住能力增加或者減少次數。